健康功效在感冒初期的应用。葱含有大量的硫化合物，具有抗菌和抗病毒的作用，有助于对抗感冒病毒。葱还含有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K， 有助于提高免疫力，同时有助于促进血液循环。感冒初期是身体感染病毒后的最初反应阶段，此时迅速采取有效的措施，可以有助于减轻症状并促进康复。葱作为一种常见的蔬菜，在感冒初期提供立竿见影的帮助，其独特的营养成分和药用价值备受认可。首先，葱含有丰富的硫化合物，其中主要的活性成分是2烯丙基2硫化物 allicin， 这些化合物具有强大的抗菌和抗病毒作用。当感染感冒病毒时，葱中的硫化合物可以帮助抵抗病毒的侵袭，从而减轻感冒症状并加速康复过程。此外，葱还具有抑制细菌生长的作用，有助于预防并减轻细菌性感染所引起的症状。其次，葱富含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K 等营养物质，这些维生素对于提高免疫力至关重要。维生素 C 被广泛认为是增强免疫系统的重要营养素，它能够增加白细胞数量并提高其活性，从而增强机体对病毒的抵抗力。此外，维生素 K 也具有调节免疫功能的作用，有助于身体抵抗感染。此外，葱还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质，如多酚类化合物和类黄酮等，这些化合物可以中和自由基，减少细胞氧化损伤，提高身体的抵抗力。葱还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和矿物质，有助于促进消化系统健康，增强身体的整体功能。除了抗菌、抗病毒和免疫增强的作用外，葱还有助于促进血液循环。良好的血液循环可以确保免疫细胞和营养物质能够迅速输送到身体各个部位，加速病毒清除和康复过程。因此，葱作为一种常见的食材，在感冒初期提供了立竿见影的帮助。感谢先人神农圣医的恩德，他的发现让我们得以认识到百草的奇妙之处，为后人敞开了通往健康之门，给我们大家带来了身心的净化和滋养。当感冒发烧时，保持充足的水分摄入和饮食上的注意是至关重要的。多喝水，发烧时身体容易失去水分，因此要确保充足的水分摄入。饮用清水、淡盐水或是温和的茶水都是不错的选择，有助于保持身体水分平衡。清淡易消化的食物，选择清淡易消化的食物，如稀饭、粥、蒸蛋、蔬菜汤等，这些食物不会加重胃肠负担，有助于提供能量并维持身体机能运作。利尿通便，喝水不仅有助于补充水分，还能刺激肾脏排出多余的毒素。此外，摄入富含纤维的食物，如水果、蔬菜和全谷类食物，也有助于促进肠道健康，帮助排毒通便。放松精神，多休息。发烧时身体处于一种状态下，休息是至关重要的。保持心情愉快，放松精神，有助于减轻身体的压力，促进愈合和康复。晒太阳，适量的阳光可以帮助身体合成维生素 D， 提高免疫力，同时也有助于改善情绪，增加身体活力。身心健康是整体健康的重要组成部分，特别在面对健康挑战时，如感冒发烧更为关键。良好的心理状态对加快康复过程至关重要。信心和积极的态度可以促进身体释放愉悦激素，加速康复。在追求健康的道路上，除了寻找解决问题的方法外，调整饮食和心态也是很重要的。当我们生病时，可以反思自己在饮食和生活方面的不足，并努力改善。当身体发烧感冒时，我们需要给予自己足够的时间和信心来康复。自然规律是我们身体自带的免疫系统，这意味着康复可能需要一段时间，而不是急于求成，过度依赖药物。通常情况下，大多数感冒在1周左右会有所好转。古人常说，药补不如食补，食补不如神补，强调饮食对于养生的重要性。食物中的营养成分可以更有效地滋补身体，提高抗病毒能力，防止病毒入侵体内。除了饮食，古人更注重培养心灵和精神层面的修养，通过冥想、静坐、养神等方法，保持内心的宁静和平衡，可以获得更深层次的养生效果。提升免疫力是预防感冒的关键，而如何提升免疫力则是重要的手段。我们可以积极参加体育运动、步行，走进大自然，欣赏美丽的风景，放松心情。古人讲究动姿健身，生活在于情里。
在安神方面，学习乐器、打坐、书画琴棋等，用心在食疗、神疗上下功夫。这2个关键点能保健身体，保障免疫力，抛开百病缠身的困扰。精神疗法，身心灵平衡的健康之道。精神疗法是一种全方位的健脑健身活动，透过自然体验、艺术创作、社交互动与静心修养，帮助我们舒缓压力、安定心神、提升生活品质。这些活动不仅能促进大脑活力，还能调节情绪，使身心灵达到和谐状态。自然疗愈，回归大地的宁静，赏花踏青，漫步在花草树木间，感受四季更迭，让大自然的气息洗涤身心。观海望远，凝视海浪起伏，聆听潮声，让心灵沉淀，感受无边的宁静。园艺种植，透过栽种花草或种植蔬果，体验生命成长的喜悦，培养耐心与专注力。艺术与创作，开启心灵的自由。抒情奇画书法、绘画、音乐、棋艺皆能陶冶性情，让人沉浸于当下，放松身心。摄影录影，透过镜头捕捉美好时刻，发掘生活中的诗意与感动。烹饪美食，创造色香味俱全的料理，不仅能享受美味，也能带来成就感与幸福感。与家人共同参与家务，简单的家务劳动如打扫、整理，不仅能改善家庭环境，也有助于家人之间的互动与情感联系。家庭成员共同完成家务，有助于增进彼此的亲密感，在生活的琐事中找回共鸣与支持，改变生活环境与心情。偶尔更换生活环境，如重新布置房间，改变居住环境。运动与修养，强健体魄，安定心神。体育运动，慢跑、瑜伽、太极等运动可释放压力，促进脑内啡分泌，提升愉悦感。传统武术，透过内外兼修的武术锻炼，培养专注力与身心稳定性。冥想静坐，深度放松，调息养神，使内心平静，增强自我觉察力。社交与交流，心灵的互动与支持。好友相聚，与朋友分享时光，心灵交流，与可信赖的亲友倾诉内心烦闷，释放情绪，减少内心压抑。变换环境，调整心境。旅行探索，远离熟悉的环境，走进新的世界，开拓视野，放松心情。三位一体的健康哲学，古人讲求身心灵的和谐统一，认为真正的健康来自内外兼修。透过精神疗法，我们能在繁忙的生活中找到内心的平衡，让身心得到充分的修养与成长，将这些养生智慧融入日常。以上建议仅供参考，如果发烧情况持续或严重，建议寻求医生的专业建议。在这个快节奏的现代社会，我们的身体、心灵和环境都面临着各种挑战，我们常常不自觉地承受着不纯洁环境所带来的压力，例如不健康的饮食、不当或过度混合使用不明药物，以及精神压力对健康造成的威胁。中华大地历经5000年的文化传承，深植于儒、释、道的养生智慧，为我们提供了宝贵的启示。古人凭借这些智慧，结合自然界的百草力量与精神疗法，与天地和谐共存，孕育出无穷的养生之道。我们都熟知古人深信预防胜于治疗的道理，他们明白通过遵循适合自己体质的饮食和生活方式，可以预防疾病，保持健康。正如古语所言，药补不如食补，食补不如神补。这不仅强调饮食在养生中的关键作用，更突出了精神层面的修养。古人透过冥想、静坐、养神等精神疗法，保持内心的平衡与宁静，从而达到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境界。药字的结构正是古人智慧的结晶，由草和乐组成，象征草本植物与精神疗效的结合。草代表草药的自然疗效，调和人体阴阳，增强自愈能力，而乐则体现精神健康的重要性。古人深知情志对身体健康的影响，这一字形也反映了天人合一的宇宙观，强调人与自然环境和谐共生的重要性。健康自然美频道一起与大家探讨自然与养生观，解开久远的风尘记忆，回归中华传统养生文化，通过百草的神奇食疗来预防各种各样的疾病发生。大家可以参阅本频道的播放列表，或点击下方的链接了解更多，将古人的养生智慧融入到现代生活中，学习古代先贤的智慧，感恩大自然的恩赐，善用百草与食疗和回归身心灵的原初与和谐，
古人注重身心灵三位一体的健康，除了借助饮食和运动等保健方法，以修身养性为重心。他们遵循宇宙天人合一的规律，融合身心灵的和谐，以达到身体的阴阳平衡。乐观心态有助于气血的良性运行，以平和的心态面对外界的挑战，减少焦虑与烦恼。健康的精神状态是身体健康的基石。将中华文化养生之道融入现实生活中，真正的活出健康自然美。